觉得我更过意不去，我会觉得我在用我自己的眼光跟想法来取代了上帝的眼光跟想法，来取代了神他所命定的心意。我们看这个文士也是一样，我们看彼得也是一样，他们用了很多自己的想法，他们想要建立教会，他们想要跟随耶稣，他们想要做很多教会形式上的事工。可是耶稣的心意却不是这样的，耶稣的心意却不是按照人的想法是这样做。所以圣经上说什么？圣经上说，这个神的心意高过我们的心意，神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神的道路高过我们的道路。当我们没有办法更多寻求神的时候，其实我们没有办法做什么小组的工作，我们没有办法做敬拜团的工作，我们没有办法做我们任何的这个特工队的工作，我们没有办法在青年牧区里面来建立我们的青年牧区。顶多就是哇，看起来人很多，哇，好像哇聚了很多。为什么？因为我们双年教会位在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位置，就在中山北路跟这个锦州街口，然后很近，离马街很近，然后这个马街的医生一遇到那个精神科那个病患，然后就跟他讲说啊，斜对面有个那个双年教会，你可以去到那个地方，然后就有很多马街医院的人就会来到我们教会，那可能就看我们教会说哇，好像人很多，聚会很多，可是如果我们不能够更多的寻求神，如果我们不能够按照神的心意来做的时候，可能往往我们没有办法抓住上帝要给我们祝福，或者是上帝要我们去做的工作。有一天啊，这个我不知道我们跟大家分享过，有一天有一个女孩子来到我们教会，然后那一天是很有圣诞节，我应该有跟大家分享过。然后我在上面主持盲朋友圣诞，下面坐500-600个人都是盲朋友这样，然后我就做主持人，然后主持完之后我就要介绍吴牧师出来讲道这样，然后他出来讲道的时候，我就跟他这个擦身而过嘛，他就把我拉住，跟我讲说啊，建宏啊，我介绍你一个女生，外面有一个女生，你去跟她谈话这样，我说好这样，然后牧师就上去讲道，然后我就出去，然后我就看到一个女生。穿的非常的这个，就是有打扮过就对，然后浓妆艳抹这样，然后一看就知道说这大概是从民生北路过来的某一个小姐这样。我想说牧师为什么要介绍一个小姐给我认识，是怎么回事这样？那其实牧师的意思是叫我要去跟她谈话，叫我去跟她谈话。那我就去跟她谈话，那我也不认识她，然后。我就问他说啊，我就自我介绍，然后问他说你是谁这样，然后我看他的眼神有点呆滞，当然应该是没有什么吸毒或什么问题就是看起来好像有些心理的问题这样。结果我跟他谈话过程当中，他第一句话就告诉我什么，你知道吗？他就告诉我说，我觉得我感觉我好像一块肉。这样，然后我想说，我感觉好像一块肉，我不知道怎么接下去，你知道吗？我说这块肉是什么肉？这样，我也不能这样讲，我不知道讲什么。我说那你怎么了？这样，然后我就要继续讲。其实他意思是什么？他意思就是说，他觉得他有点像行尸走肉一样，他觉得他很痛苦。然后我后来就比较深入，我就引导他，让他比较方便回答。我就跟他说啊，你是这个你是刚下班吗？我就直接就这样，然后说，哎，你工作地方在民生北路附近吗？还是在哪里的这样？然后他就有抓到我的问题然后他就回答这样，他就跟我讲很多他的问题，然后他的男朋友啊，他的姐姐啊，也都是在酒店上班，然后边讲边哭，一直哭，然后我在当下我有点慌，你知道，因为我不知道怎么帮助他，我第一次遇到这种小姐，然后小时候遇过很多，可是长大就比较没有这样。对，那后来我就找一个姐妹坐在那个地方，然后跟她谈话，然后跟另一个阿姨，我请她给她一个拥抱，然后为她祷告这样。那我就为她祷告。那我先感谢神其实很多时候上帝会这个将很多世上的灵魂，很多需要的人带到你的面前。很多时候我们会想说，哇，我们要去传福音，我们要做这，我们要做那个。可是你知道吗？当我们预备好的时候神会把世上的灵魂，要得救的灵魂带到你面前。
你在那个当下，你就可以为他祷告。我在那个时候，我就带他祷告，我就为他做觉知的祷告。我就说，你跟我说一句，然后一句话，然后你就跟着一句这样。他不知道这是祷告，他也不知道这是觉知祷告，我就带领他做觉知祷告。那在那个时候，我觉得神做了一个很奇妙的工作在这个女孩子的身上。当然后来我们没有再联络到那个女生，就是有点消失了，不知道她去哪里这样。但是我相信，当我们带她祷告的时候，带她做觉知祷告的时候，神的话、神的恩典、神的灵就已经跟随着她。上帝会再一次的帮助她、呼召她，让她有这个得到生命的帮助。有的时候，当我们跟随神的时候，上帝会把这个服事的需要，会把人带到你面前。可是，当我们没有跟随神的时候，我们往往会想要找服事来做，我们往往会想要找某些事情来做，来显得自己好像主啊，我在做一些事情。昨天祷告会的时候，跟弟兄姐妹分享，为什么我想要站在台上这个当 vocal 来敬拜？为什么呢？因为我什么都不会，我不会弹钢琴，我不会带敬拜，我什么都不会。但是呢，我很希望大家可以看到我很希望大家可以看到我站在那个地方，然后举起手在那边哇敬拜神，然后就说哇这个建宏不错啊，这么敬虔，可以这样子服侍。其实你知道吗？我在那个时候有一个很大的心态是这个心态，我希望大家可以看见我在那个地方服侍。可是我觉得感谢神，在那个过程当中神不断的塑造我，神不断的磨练我，神不断的也对我说话，告诉我说孩子，你的服侍应该怎么服侍，你的服侍的心态应该是怎样。那我觉得上帝真的是有百般的忍耐一直到现在，神还不断告诉我，不断提醒我。而且不仅是这样，我相信神也在提醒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也在提醒我们每一个青年牧区的跟随神的门徒。特别在我们教会当中，我们常常会希望我们可以做什么事工，可以做什么服事，然后好像我们努力了半天，可是却到一个瓶颈，没有办法怎样突破，或者是到一个瓶颈之后，就好像事情没有我想象的那样的发展，为什么呢？因为上帝要我们更多的到神的面前来寻求神，神不见得是要来医治我们脚的恢复，神是要怎样？神是要叫我们我们罪得到赦免。但是这个文士不知道，他却对耶稣说：“你说了这个什么前望的话？”那耶稣他也知道他们的心里在想什么，所以耶稣讲话也是非常不客气的。我们看那个耶稣对彼得讲话说：“你撒旦退去，对不对？”耶稣讲话不客气的。耶稣也对这些宗教领袖讲话非常不客气的。耶稣就直接就讲，然后这些宗教领袖本来是心里头暗自的想，说耶稣为什么这样做这样说？对耶稣知道看穿了他们的想法，直接耶稣就指着他们说什么？说你们为什么心里怀着恶念呢？心里怀着恶念呢？凡是不跟神同心的都是恶念，凡是不与神同心的一切事物都是恶念，即使看起来是很好的事情，即使看起来是不错的事情。比如说什么？比如说彼得叫耶稣不要去钉十字架这件事情，看起来是个好事情，是啊，是好事情啊。看起来是不是要保护他的主人，保护耶稣的这样一个利益良善的事情？是没有错。可是耶稣却不是这样讲。耶稣说：“你们心里为什么怀着恶念呢？”到了第5节，耶稣说什么？耶稣说：“你的罪赦了，或说你的罪赦了，或说你起来行走，哪一样容易呢？”在那个当下，耶稣就开始怎样教导？耶稣开始教导。我们知道，耶稣在这个3年半的时间，他最常做的3件事情就是什么？教导、医治、传福音。耶稣就开始教导，告诉人说：“你觉得罪得赦免比较容易，还是叫你起来行走比较容易呢？”那后来耶稣就对这个摊子说：“起来，拿着你的褥子回家吧，拿着你的褥子回家吧。”那其实当耶稣这样告诉我们的时候，其实神是在提醒我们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我们继续来看刚刚我们翻的这个经文，在马太福音16章的部分，我们再把它翻过来。马太福音第16章的部分，耶稣告诉我们说，我们要怎么体贴神的心意，而不是体贴人的心意。在第24节，耶稣说什么？
于是耶稣对门徒说：“我们一起来说，对，来，若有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我们来看路加福音9章23节，这边写的更详细。路加福音9章23节。路加福音9章23节。翻到请说阿们。好，我们一起来念，预备，来。耶稣又对众人说：“若人要跟从我，就当舍己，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来跟从我。”路加福音说什么？说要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天天背起他的十字架。我觉得很难的，不知道你会觉得很难？我觉得很不容易啊。但是感谢神啊，当你坐在这个地方的时候，代表什么？代表你还在努力，代表你没有放弃。告诉他说：“感谢神，你没有放弃。”感谢神，我们都没有放弃啊！当我们还在这个地方来寻求的时候，代表着我们还是希望能够按照神的心意来做，而不是按照我们自己的心意来做。当你很忙碌，工作很忙碌，不能来教会；读书很忙碌，要补习，不能来教会。外面有 party 很忙碌，你要去赶趴，不能来教会。那代表什么？代表着你也许已经放弃了跟随神，来背起十字架，来按照神的心意来活。我们看第24节，同样的经文，这边说什么？这边说：“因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必丧掉生命；凡为我丧掉生命的，必救了自己的生命。”25节，人若赚得全世界，却丧了自己，赔上自己，有什么益处呢？耶稣告诉我们说，更大的价值是什么？更大的恩典是什么？不知道你是不是愿意来追求、来追寻？神非常愿意给我们很多恩典哦。你看这个摊子哦，到耶稣面前的时候，神有没有医治他？有啊，神有医治他。只是神医治他的方式，跟他所想象的，以及跟当时的宗教领袖所想象的方式完全怎样不一样？神按照他的方式而行，神不是按照我们的方式而行。所以，当我们要服侍的时候，我们要更多的来寻求神。感谢神！我刚刚在前面在开始敬拜、开始今天的聚会的时候，我看到很多弟兄姐妹进来祷告。我也看到敬拜团的同工在这个地方很认真的开始怎样？开始寻求神，开始祷告神。为什么？因为不是因为我们能够做什么，唱什么音乐哇非常好，这个怎么弹奏非常棒。当然感谢神，他们弹奏的带领的都很好，或者是我们可以在这边做什么样表演非常好，这都不是最重要的重点。重点是我们有没有背起自己十字架来跟随神，常常来寻求神的心意啊。可能我们常常的在看书，我要写这个报告，我花很多时间。我常常花很多时间，我在工作上面，我要努力，我要做这个做那个。我花很多时间，我要出游，我要计划这个计划那个。但是我们却花很少时间来求问神说：“主啊，这是你的心意。主啊，这是你要我做的吗？还是这不是你要我做？”我觉得神这样对我说，神告诉我说：“千万你要祷告啊，你不要再自己想康啊，你不要再想一堆有的没的，你要常常来仰望神，然后来依靠神。”那对我来说，我觉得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恩典，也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释放。为什么？因为在我家里面，或者是在我的工作上，或是在我的这个各种环境上面，其实我都遇到非常非常多的困难还有难处，然后我往往不知道怎么解决哦。那通常我解决，我可能要逃避或解决方式是什么，你知道吗？我可能跟现代的人很像，就是什么，狂看电视，对不对？狂上网，或者是去运动，或是找朋友看电影，去怎样做消遣，希望可以把那些烦恼，我们没有办法去解决的问题怎样放下。可是你知道吗？当我发现了，当我这样做，当我们这样做的时候，这些问题、这些挑战，它有消失吗？它没有消失。这些困难有消失吗？没有消失。它只是像如滚雪球般的怎样越来越大，而且不断的来挑战我，不断的到我的面前来。所以神就一直在催逼我，
祷告，祷告，祷告，仰望，仰望，仰望。所以在下礼拜，我觉得很感谢神哦，上帝给我们青年牧区的同工一个机会，去到韩国。我觉得去到那个地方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机会。什么机会？就是祷告的时候，就是祷告的机会。当然，我不是说只有在韩国可以祷告，我不是说那个地方哇，好像是只有韩国是怎样怎样的哦，不是，而是什么？而是就好像耶稣到一个旷野，退到一个山上，到一个没有人可以干扰他到他的地方，他在那个地方安静独自的跟神面对面跟交通。当耶稣安静的跟神面对面的时候，他就看见神要他做，他就听见神要他做。可是，在他的家庭，可是在他的服事，可是在他的人际关系，可是在各种场合当中，神都会怎样赐下他的话语。圣经上有一句话说什么？说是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是我什么路上的光啊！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仔细去想过这句话的意思哦？什么叫做脚前的灯，路上的光？那我希望神就像太阳一样，对不对？把我前面的道路照得非常光明。我一看就可以非常的一目了然，我就知道